爷，牛肉饭怎么卖的呀？20、26、32。给我来份20的呗。20的哈。啊，在这吃带走。在这吃。光牛肉。对，一盒光牛肉。给我来一盒吧。哎，等一下。啊，这是土豆和对，洋葱。土豆、洋葱。咱汤吗？要点。这是肉塞牙不？保证不塞牙。来26的哈。啊，行，26的吧。四楼也没拿，干嘛吃的呢？这是26的啊。那你给我加到32吧。吃得了吗？能吃了。加卤蛋吗？加一个。你爸说嘛？34。好嘞。哇，这么大一盆。啊，端好2手端，热。哦，这个肉真的软烂入味儿。多要了一点汤，汤拌饭老好吃了，老必了。